看到这边呢，好多人喜欢来这里拍照。苗栗通宵的一处花海，百花齐放，吸引不少人。但是花田中出现了一名男子，拿着哨子坐在梯子上，好像是网球教练一样，让人觉得蛮奇怪的。后来才发现，原来他就是里长。之所以坐在花田里，就是要拿着哨子提醒游客不要践踏花海。粉的、红的、黄的，各色花朵绽放，大片花海从空中俯瞰，不少游客穿梭其中，只为拍下最美的样子。不过，花田中一名男子坐在白色梯子上吹哨，就好像网球教练，一开始让人摸不着头绪，但他其实是当地里长兼花田守护者。你看，这个都折断，啊，跑到里面去。苗栗通宵城北里的花海，一眼望去相当漂亮，吸引不少人抢拍网美照。不过游客直接踏进花海，里长因此化身管理员，只要游客踏进花丛就马上吹哨。很多都不守规矩，因为怎么讲，他都会踏进去。那你一个人踏进去，至少会踩死三至五颗。像这种人数那么多哈，不用两天就被踏掉了。尽管里长时刻查看，不过游客众多，里长只有一双眼睛，在看不到的地方还是有民众踏进花丛里。里长只希望民众别再采花，把美景留给其他游客。记者张欣杰苗栗采访报道。